呢。盘点努力干饭的橘猫。有一只走路不平衡的小猫是什么天理？总是跑2步就偏离目标，想要抱抱也很难走近你，身体束缚了它的自由。有时会缺乏安全感，但它从来不会咬人和抓人。用猫砂盆对它来说是很困难的，照顾它也要花费更多的时间和精力。但是我们早就成为互相陪伴的一家人了。每次喂药的时候，它都能主动去吃。可能它也知道，这是它能够变得和其他小猫咪一样的唯一路径了吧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你对自由的向往。在医院住了大半月了，这是刚来的第1天，打针非常痛苦。要吃的马上精神了。对呀，但是你也没有当然没有权利决定到底是吃到忘记疼痛。就开个罐头吧，我一会儿什么85那个罐头。服务员现在。去。他们会咬人了，我之前都不会咬人。怎么回事啊，小菊？啊，现在有脾气了是不是？这是有好丑呀！来接你回家了，再不走钱包撑不住了。到家后还是这么活泼。就是说我家猫吃饭的时候总是吃一口摔下。最近我在想，是不是这个碗太小了，所以它施展不开。然后我就准备了一个加大号的盆。可能是因为这2个碗都太矮了吧。我等了3天的猫碗，巨大号，准备好了。先加上猫粮，卖家说还有一个防溅射的板子，也给它装上。这咋看起来这么眼熟呢？那先试试吧。还是得我用手放进去。去，太君，这小碗是你的。我家猫馋死了烤地瓜，狂舔烤地瓜的香气，在那招手要我端过去。终于要得逞了，真的端到面前了。吃东西的样子好粗鲁，2口一个小地瓜，最后1口香迷糊了。滚滚不是经常摔头吗？本来我以为没事，后来好像真的呆了一些。这时候我一定要做点什么，结果搞错了，再来。我在海底的房子确实它长得很像菠萝。我和宠物小我2个一直住在一起生活。我的工作在蟹堡王是名头号厨师。章鱼哥不知道为什么他总是叫我白痴。章鱼哥是我们你看你这啥意思啊？你给人家1爪子，你自己跑一边去了，屎也不要了，真怂！你回头老看人家干什么？人家过来你又不敢动手，就你那怂样，就活该你吃不上饭。我告诉你，你就活该，你饿。哟，你敢动手吗？直接吓没了。哎，这撒一整地。哎，你别吃，那掉地上了。他还给你踢了一脚，太君。
又来一个捡饭的。哎，我这给你摁住吧，你这吃的还没撒的多呢。